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就试试这个豆角烧茄子吧。过了油的茄子和豆角油香油香的，浇上汤汁拌米饭，真的可以连吃3碗的那种，一定要试试巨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小专准备了点茄子和豆角来做个家常版的下饭菜。茄子切成小条，用凉水泡个5分钟，捞出来，多倒些玉米淀粉，让它两面都裹得均匀一些。锅内油温升高的时候下入茄子，慢慢的煎到定型，像这样金黄酥脆就可以捞出来了。再把擦干水分的豆角放到油锅里面炸成虎皮状，然后捞出备用。锅内留点底油，爆香蒜末，把茄子和豆角都放在一起煸炒，最后倒入屏幕上的灵魂小料汁儿，大火收汁儿就可以出锅了。炸得焦脆的茄子先软塌塌的裹满酱汁儿，再拌上干爽的米饭，黏糊糊的，连胃口的时候一定要试试，真的太香了。